阿光远离防空警报频繁的乌克兰，回到瑞典温馨的家中，他感受着家庭的温暖和孩子们的欢乐。万尼亚长高了，小马克的小酒窝还是那样的可爱。小薇拉在爸爸怀里撒着娇，阿光抱着她就像抱个洋娃娃。瑞典是世界上幸福指数最高的国家之一，哥德堡的风景就是一幅清新的画卷。阿光拉着儿子马克和女儿薇拉的小手，送他们去幼儿园。一家人沐浴在阳光里，呼吸着甜美的空气，享受着童话般的平静生活，是多么的幸福安逸。阿光送孩子们的途中，看到一栋漂亮的房子，他很想有这么一栋大房子，让一家人每天与温暖的阳光拥抱。为了一家人的生活，阿光从瑞典回到了乌克兰。他在乌克兰的这些天，整理了仓库的货物，退掉了租用的门店，冒险拍了乌克兰战争下的真实画面，见到了日思夜想的2个双胞胎女儿。办好一切事情后，阿光带着好朋友的孩子丽阳一起平安地回到了瑞典。看到几个可爱的孩子，看到妻子莲娜把家里打理得干净整洁，有条不紊，阿光感慨道，回到瑞典最高兴的一件事就是能和家人团聚，再也不会有空袭警报声了。阿光是个负责任的男人，在家里他是一个好父亲，他对每个孩子都那么有耐心，对家里的事情也是不辞辛苦。孩子们在他的影响下，个个阳光开朗活泼，尤其是大儿子万尼亚，从性格内向的孩子变成一个阳光自信自强的英俊少年。阿光不仅善良，而且很仗义，他把朋友的孩子从战火纷飞的乌克兰带到瑞典，不顾自己一路的劳累，第一时间为孩子办理了落户手续。莲娜为丽阳跑政府机构，很快解决了上学的问题。丽阳就要上学了，为庆祝丽阳好事连连，一家人开心的撸串吃烤肉。马克永远都是爸爸的小助手，寒风中一直陪在爸爸身边，看到爸爸烤好肉串，他端着盘子勤快的给邻居和哥哥们送去。看着他们这一大家子人这么欢乐，大家跟着开心。丽阳虽然还有点儿腼腆，比以前爱说话了，看到丽阳开心的笑脸，此刻最开心的莫过于丽阳的父母，把儿子托付给最信赖的朋友，他们也就放心了。希望丽阳早日融入当地的生活，融入到这个有爱的大家庭。一个家庭孩子太多，最辛苦的就是父母，无论是经济还是精力都要付出很大的消耗。阿光回到家，每天都是早早起床给孩子们准备早餐。阿光真是个勇于担当的男人，自己有5个孩子，现在又多了个丽阳。等到圣诞节，2个双胞胎女儿放假从德国来瑞典，这个大家庭会越来越热闹了。大家都喜欢看一家人在一起欢乐的场面，希望阿光每天多拍些孩子们和莲娜的视频，让大家跟着一起开心。阿光19岁离开北京到乌克兰求学，漂泊海外20年，生活能力很强，不论是生活还是社会能力都游刃有余。每一次在最困难的时候，他都是奋力向前，在中国同胞们的帮助下，守护着一家人，为他们遮风挡雨，走出一个又一个困境。尤其是在逃难的路上，带着一家人，生活虽苦，夫妻2人同心同德扛起这个家。阿光当时决定留在哥德堡，也是为了孩子们的学业和前途，做父母的用心知良苦。现在万尼亚学习成绩突飞猛进，小马克在幼儿园有了中国小朋友，中文越说越好。小薇拉乖巧懂事，也上了幼儿园，孩子们都很听话。阿光和莲娜省了不少的心。什么是幸福？一家人在一起就是幸福。万尼亚和弟弟妹妹滚打在一起，他们欢乐的笑声就是幸福。在这样的处境下，能把家经营得这么好，养这么多的孩子，阿光和莲娜才是人生赢家。阿光送马克和薇拉去幼儿园上学的路上，看到路边一栋漂亮的大房子，房子有大车库和绿草坪。阿光决心努力挣钱，在瑞典买套心仪的房子。他说，一家8口人买房子要买4个到5个卧室，给万尼亚1间，丽阳1间，马克和薇拉1间，2个大姑娘1间，因为人多，起码得2个卫生间。
瑞典安静、干净，生活慢节奏，没有复杂的人际关系，是个宜居的国家。阿光在乌克兰经营生意多年，也有着一定的积蓄，期待阿光早日实现自己的梦想，也希望阿光能带着一家人回到北京，看望年迈的母亲。